全民调，想请教一下蔡先生啊，陈水扁有什么样的想法？如果说这个真的做下去的话，会出现什么样的结果呢？陈水扁其实只有一个想法，就是哪一个台湾地区的最高领导人可以来给他特赦，他没有别的想法，其他的都是为了这个想法而服务的，所以他整天没事干，在家里面呢就丢出一些议题，这议题呢，一方面呢让民进党难堪，二方面让蔡英文有压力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你看吧，啊，我这个特色事情赖清德已经主张了。其实我们都知道，赖清德也不是真的那么积极的在帮陈水扁争取这个特色，要不然他过去当官的有很长的时间可以争取嘛，他都不吭声啊。那也是为了要选举到了，他觉得这个时候哈、哦、用来挑战这个蔡英文，而且更重要的是说，这不是我的主张而已啊。这个是你蔡英文答应我的主张啊，互相利用的关系。哎，对对对，所以他觉得是个把互相利用当做个选举的操作的话题，所以陈水扁才会想说，那如果蔡赖配不行，赖蔡配也可以，赖蔡配不等于公开的羞辱蔡英文吗？哦，所以对陈水扁来讲，只要有任何的话题或者任何有一个新的说法能够让他登上媒体，他一定开心的不得了。好的，谢谢我们的两位嘉宾。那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还给福州演播室，杨洋。